本文来自证券日报。格力电器正在加快扩张的步伐。近日，格力电器暗中拿下了金鸿电器的全数股权。目前，金鸿电器的大股东已经由盛世恒星变更为格力电器，公司注册资本2亿元。格力电器已拥有金鸿电器100%的控股权，但格力方面还没有正式对外公开收购细节和收购价格。值得注意的是，金鸿电器原来的大股东是盛世恒星，而盛世恒星又是格力电器的销售平台，对外界称为格力电器的全国总代理商。而金鸿电器在此之前与格力的关系却颇为尴尬，金鸿在渠道、品牌等方面与格力电器关联甚密，但董明珠却多次在公开场合与金鸿划清界限。业内人士认为，从目前来看，金鸿的冰箱业务体量较小，短期内不会对格力造成什么威胁，但将金鸿收入囊中，意味着格力正式将业务扩展到了冰箱领域。收购后，金鸿的控股股东、法人代表、董监高等都发生了人事变更，格力电器高管全面入驻。格力电器的总裁助理胡文峰取代何远航，成为金鸿电器的法人代表和董事长。格力电器的会计机构负责人廖建雄担任公司监事的职务，格力电器副总裁谭建明、庄培则为公司董事，金鸿电器原总经理何学斌继续留任。这一收购被曝光后，外界对于格力电器收购的目的也揣测纷纷。不久前，董明珠在一次内部会议上给格力电器提出了一个新目标，到2023年销售目标6000亿元。要达到这一目标，格力必须在5年内实现营收规模翻倍的高增长。除了继续做大空调市场之外，格力电器还需培育出能够助力营收增长的新产业，而家电、智能装备、新能源都是格力布局的重点领域。金鸿电器在冰箱领域涉猎多年，与格力关系也很密切。公司规划产能为年产家用冰箱600万台。此次交易完成后，格力电器的业务新增加了冰箱一项。也有业内人士认为，格力此举可以进一步解决上市公司与金鸿之间的关联关系，避免资金体外循环。但交易方是否构成利益输送，关键取决于价格等交易细节。另外，董明珠与雷军曾经6000亿元的赌约到期日慢慢临近，不知道董小姐这次收购是不是为了这个赌约再给自己加码呢？